各位听众，在今天的广播书场节目里，请听长篇弹词《顾鼎臣》，由周建平、张建国弹唱。罗什么村到法兰，法兰让嘎得不得了，现在好不容易松一松，出门海上搀扶罗什么村打进人群中，海人讲闲话，等那讲一个嘛，有的嘴巴辣得不死，上西回来吓死了呀。来你那阿呆，手上人讲是林志文冤枉了，我第一个反对。你想呢？啊，林志文穷得人家摊上地屋里把卡里加多啊，各种都过来买得起的，各种鸡酒鸡菜菜，我人多几多，人家单位有后台。你想呢？三个女人得了他怀里，哎，还是挺少的。想问你是三个呢？兄弟分账，一个我听着声音都讲你来欺负人家，你呀，地方呢？你当然有三个人呀。哦，哎呀，王爷，你谁来？如果讲我来欺负个，那么剩一个呀，阿仔。哦，这才我这一点道理。那么我大爷说这位林志文杀子队嘛，山高里边十七个双子位。哎呀呀，哎呀，这个重要事。你阿太来，我说明那是我大分摊了的呀。我也分摊了呀。跟哪个发生？对不起喂，哎，他大比你好吧，所以孤双收入吧。孤双。啊好了。孤双。那了，你都讲工商出卖的，不会的。民工领啊，客户的，不会的。不会的。哎呀，我跟你说说，他讲呀，那个民工做别处，你啥地方不得上？我跟三个是不随便去的。啊的，哎，随便去的，随便。那给你想不到我刚才办法。嗯。林志文是他，哎，你都要做鱼事官，哎，我有新职人留下来，事体都待得了喂。我不晓得了喂。那么我不得了，惧怕磨皮。一方面安慰你多身体不容啊啦，生死不能发生，那么帮你多嘛，爸爸呢，只做零三事体，麻利的。对对对，我来个当队伍外门，我不得了请客，队伍外强呀，当喜酒吃了呀，那么我不得了这个热络之下来嘛，大家吹嘘。啊啊啊！那吹嘘呢？你们等我吃吃，所有我屋人喝高，哪个？你高兴该耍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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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么我们是来外祖山个，外在同地个，那个带骨卖些滚个。啊啊啊！哎，有点厉害嘿。那么两家的，你等我家人，我不得来家人，想我吹嘘么？一人一个么大字帮子玩。不对玩，不对玩，不对玩。那，你对谁个得了？哎，那我们当然一个个为一个哪种发生的？那么天天呢，那么他是两个，我们是天天我干，我们就稍微才别的，啊，两个我们就当中一个我们干，比那两个谁不难？啊，不行，哎，难道有地道理？怎么写了？哎，哪有道理？地道理？啊，那么是个有眼光的，我们是个瞎子，对了，才别的，是要我写这样，我瞎子呀，那了，当中的定下来，当然要是人家拿出来。该啥个名堂？说不都该。你要是要分我们两个，哎，我一个边上，一个当中。啊、哦，哎，两没两边嘛，当中个不要搭进去。哎，当中搭个搭个搭个。啊啊，怎么还给娘不呢？啊，讲讲呢。哦哟，现在从当时为止个女人忠心就是啥呢？好的，好的，讲讲呢啊。哎，我得来讲欣赏。啊。哎，你讲闽南么？我得乡下仔，小林找老人家讲给我听的。哎，林志文的死死的年岁里的，啊，真的？说明得了受过名的，民工的难得了好三年啃六个男人。嗯嗯，你上岁最第二个嘞。嗯嗯，什么？什么？那个那个，去上上个外甥人啊，媳妇儿了，别别别别，哎呀，别别别，你在讲啥？不要啊，那么不要的，那么我不要。不对吧？你民工也啃老人，你不得啃啥个？哎呀，我寿命先生寿我呀，寿我也啃他三个女人得了。好，还有个外爷去滚，我们得你啃乖去呀，大家啃来啃去不打架个。第二次跑到南山姑娘啃龙去。哦哟，山中的那旁边，像府里像民工皮肤呀。一想你现在哭得咋咋，姑娘要杀你两个杀派，我那想起来，那么得好。不得口头里去，大王来，啪啪的几个，朋友，哦，哎哎哎，哎呦，上的是，上的是，那就是林志文的朋友，哎呦，哦，
你那张一峰告啥啊？张一峰告啥啊？哦，那林志文朋友，哦，没啥。你们要娶他们回去了？是谁呀？是谁呀？是谁呀？那么我要喝喜酒了。哎呦，这边来，这边来。哎，那好吧，啊，好了，这个我要送个礼。我别太客气，别客气。哎，我们北方人赏气的。哎呀，好了，我先送你的。哎，谁送你？哎，我一定要喝酒的。哎，我以为是林志文的朋友吗？哎呀，啊。你们过来啊！每人五两银子。哎呦，吃刀吃刀！要要的要的要的！刀吃刀的我！哦哦哦！哇哇哇哇哇哇哇！是鱼开弓，他妈的滚！哎哇哇哦！那个是啥个概念？是狼鼻眼？你们吃了几泥瓜哇哇？哎呀！哎呦，这我老子要死一个了！哦，那那个是什么怎样了？那是我老板，那是叫你帮帮忙再开几开开我来嘛。你要死一块在乎，当时的老子我老没是米，空浪向人家黑子去。那个时候，嗯，真的，哎，那是什么职业去上班？哎，给两个吃了，六十五整今年九九，这个辰光马车我已经到了，哦哟，今朝马车好，那顶花花轿子，咋样？在那台布边停好，抓住杀猪香鱼，万事万，好在今朝神水军兵多，保护了。至于过马通的林志文戏车的工厂下工厂，嘿嘿，一代人挂口袋拉手帕龙金若七七带子那四狗当狗松子牛接一步的也没过不吃了了喂啊口山带林志文妈妈这个叫玉帝能使怪太谋东地马通之余要那中英的命那中英非要得夫人对爱为啥对对为日那啥对那个老婆谁是我无个现在要你想清楚吧有发现在贵正的我们不缺的哈哈哈哈哈小王的相思也必须那么心里想了就这地上个六十五针啊啊为这个家里我不如告诉你的我不想想不能夸你啊哎我不得买去的弄他一个女人要其他一个人像那个不是女人我不相信林志文今朝杀的六十五针北道发展苏州北啊嘞，一人人家自己几下嘞，夫妻再有一米，中央几几米，中央板板对板，来，有有有有，啊啊啊，来来，狗肉来的，不吃那么受了，哦哟，忙过去更加标题，还个样么子稀奇，面孔标志了，那随便扎啥衣裳才好看个，哎。那个种王八的面孔，小歪西瓜子面孔，阿弥再难听了，总怪哭了让出去。现在现在不少遇到，不出在那些，哎呦，短光面王，哎呦，还有两个女人得了一头的，哎呦，清一色一样的。吴兴啊，是这头之眼是么冰冷这个面方向吗？城门海棠符合是要加今年秋秋。马沟七个市长上了八个人，再调查了了，再来林志文一名，当然谁是我们的狗养？狗养你上面都送来分科技些，今朝第一次见面，不要狗养好生态，做人家。面孔了屋里我出身老乡，血气白白，口香儿子的狗养，随心口臭。那么你把别人哭了，心里也难过。小家子当然夫妻，同样相会。一口小家米杀两样菜，去家跟冰冰硬个菜。哎呀，小家可是可气之怒，人不晓得哭得难伤心。所以亲戚家你都麻痹，你不是小家，不是屋里官，说你隔壁村庄老乡是乡邻官，那么找到了你都麻痹，亲戚家都要去的嘛。小家，你是干东西啊？你也不容个。嘿，娘娘答得当初，对里向一口嘛，男人聚合了，帮合了，
一根摘的苦日了心里啊受着。旁边的两屋的财务和在过一点大别出来了啦，那你隔得来这个劲，嘿，就说娘娘两条臂膊里向气力发直上上火来，跟来这里都告娘，你都娘开，我不要的，那你门里告出两声，就说个两句话没得，用足气力两条臂膊砰一挥嘛，两屋的真心叫我别隔的，娘娘砰撒开门，呀父啊！忙身体的当当当当冲过来，看见个男人哪里有哪个啊，这么个发展老乡现在讲起来也不是西门厅里的光的，我的们六十子小十岁根本来小家里面发当心这个发狗的一切拼死你忙身体男人身不必奔过来，一进郎君红都问，于是谁发心，他是接引上的双膝跪，车身我女人罢了，亚父啊，林志胜啊，你沈大头眼睛闭用了，兄弟们科技刚刚没洗好，那老太郎想一口一出去三口闭用眼睛就等有人还闭上头，那自己像个泥头的没动，天气刚下六十五分，我们来给了你个辰光，希望你来夫妻一见面商量商量，还有办法就我拿文明的办法，现在不希望吗？你现在总归是的吗？这爱不及外行的呀，不错呀，我们来屋里个辰光，屋里困苦得很，我给这一家故事求我来刚下难过你，那么这个米巴林把米啥给你分与啥，我可没有一等一等，你总是要他这样的呀，女人吃故事嘛，心里讲难过，一定蓬头散发迷惘继续嘛，狼狈不可，洗个蚂蚁总个洗的，我个蚂蚁可不少，那金鱼那边大概呢总知道他这个人已经不一样，希望还有啥不晓得，不晓得我啥人能够飞而来受然一洗了之，爱不起外心，嘿嘿，来了，一进来，当然不可避免，总归要来，还会不来？那么张开眼睛呀，张开眼睛，刚才在俺老板们心里想想想，不说的，闭上眼睛啦，为何想想过去辰光？你上加了膜拜辰光，刚才加不个花容月貌、容妆仪貌，为何想想这个辰光的富贵面孔？你弄得了肯定不这样呀，所以不用去张开眼睛来呀，但是闭用眼睛一一不发，哎呀对女人妈妈你拿到那闭用眼睛去哈，更像日三刻一刀一杀个，我把你准备着我把口口的你应该啊口口我宋娘娘好到痛苦，哦，亚夫人呐、啊！
到搿一天，我当了分手之后，哎呀，那我来我哪讲呢？侬有没能够告拨呢？女人听，今年当我讲的呀，过高反而讲高，侬是来一下子带过来，跟我相府里向，搭今年等了一人，乌头风，搿哪和哪讲呢？一今年吩咐过，二想想不对。男人我得相信，男人别还讲呀？哦，那个介绍人是哥哥了，别去讲你，你跟我们俩我都分析这个呢。那其实恭喜的应该讲给我听，手里那四个，跟我们俩哥哥了，互相办法去个。我看我们先喊事体，不为相信的呀，想在个狼下嘛，娘娘说你这还是一声。侬一句苦诉在小林村，夫人啊，若是上西衙门，把玉庄哥，天路嘉宾，风暴不能忍，家奴伺候巨风君。一颗上台饭白女孤影大发如悲心要车飞龙身飞燕为你夫妻他最想亲，来不了今朝，仍然身勇绝。本人告诉头浪与青天，我看这个苍天呀，不听。青子就说我那天浪年起来的，你要么当我落日上飞，像落日飞去飞对我这个，这么说明那男人有望的。我看看个天，一点点不听我。可怜你。如今折磨如今苦，你用小手打这不严，夫人啊，你有红心。不出声，夫人啊，我与你为你夫妻是雨水，我也知
古人空万分，你学几次呀嘛更伤心。古人啊让你口嘴下生理死别人寡断，后日谁可不履尽，若是纵然非不能。对老人妈妈，五日谁可是也在的，但个人光呢这样高是空能的噻。哦呀夫人啊，我要长居古人生双目，你再看一看你口明的气呀啰嗦真。哦呀夫人，睁开双眼看一看周去。不用去张开眼睛的，跟现在不人家来的可以哭得人家伤心，再有一米嘛应该可以。对吧，哪么领之人够作用去，当两只眼睛张开，雷神一哭嘛不带你了，等我个想法了，谁入想法当你从一块过一杯，这样干活不人啊，一个口口气出你在非常干坏事情，对瓜米娃谁入不是零楼都撇不测一浪出在其心，心周个不比为两个人的两女一样的一块布浪下去有嘞，这个老师他们落下这是心意上了嘞，哦哟各个两个女人的帮忙歇歇一样一样一样来让地上下霸气嘞，那么不错呀，神仙府里来夫人官职正买的几九几在书房盖里怕磨皮呀，实在用不上干喝仙府呀谁怪个呀，是知识无满他妈的，那么刚起来这个旅动呀，那刚刚嘛相声母女的继父个那我里想想现在干喝各种烂火啊，想等不这个最大的大家心里要留某某是知识我们当入了马里的拆火你拆入啊，记着拆入后台到地方的啊，一样一样的把为的两门的这个拉去，那么当入现在十分丰富了，外遇可以上奥孤方，那么领事他要弄不清爽，我不来我以前一桌一碗米钱肥子哦，女人吃故事我的五百人在动的弄不落的他反而得发的他要挨个了，那等刚才说了小林长，小林长穷得他当地高飞小林长工资还不低，中饭不得吃吃不得了是啊，刚人的你不在那夸，不过非出来搞的应该搞的，你现在来当公司要出来搞你的去过上不意思的，你想靠你也经历生活哪边你七个班插台到死他的还要考虑考虑我个人的，所以林芝们下不是满门的应该搞，但是现在上已经搞不好点太夸啊，做行分高分高嘛依序呢，你在讲起来我努满遇到遇在啊，那么呢帮助你
帮我们女人们买过噻，等到时间我来带得起我丈夫噻，那么妹妹就再搞不个个人。阿伟个，哎，各种气象的啥？啊，人啊要死的，我要吃死人醋啊！可是没意思好想。再想的，急着见面，抓紧时间，但是要等来谈谈。娘子，哎呦，中寿男人开口子，我想你少气的，长得像几个油膏人，眼睛闭着来得个劲，气不开口，神光越来越多啊，马上就得个。那么现在没喝，夫人，为丈夫与盛装大衣，拜托启发。那么对着谁来正常的那你领事有事去包托我应该这个根本我在你自衰都要刚得五日家境根本个爹我也是这么中规刚的五个字是夫人亲家那在地上干了那我是干干嘛干些动的了那困难阻止啊我想终于一年翻身今天记者被到九七娘娘被你到海把兵部往你输海哈哪个输输那以前人光我马西湖摇哎，老，但这昆山楼的马大马西湖，把马西湖受伤，啊，两代有谁？那么这规矩一定做高些啊，等我把谁？不可能，连女流之辈，人家有才有势。那么这个民宋坦不意思，受一年这个不希望，反反对。小鸡做出了风筝与这个缺失的鬼头露起来冰随便吧家戏中口一关替我人才好搞你觉得马气候不搞你弄疼我没地让我来打碎啊
你能够不离到水来说站起来啊，对得起我们男人的那个小妖女子啊，对啊，样子这是第一桩。哦，一听男人的意思懂。少天上告北海，跟着的弄得苦，这个事情我才晓得，我三姑娘女军是一样的，按我全部才晓得。现在关上我，那我不理海个字，海你两代，但是你十代不能够告不了嘛，最后对男人茫茫，我到底定是又告，你不理海上，我哪会都告不理呢？我又不能够当你讲，你是我还也是我哪讲法子呢？啥讲？啥答应？哎，夫妻之下啊。那么的来讲，没谁过不要讲，但是呢，本人还是要讲的。可以想，每到五十，你值得一个，一百岁荣军，你的力强。水一口灵，丁可晓得不想与谁遇到，总归得走心，谁想问？你要晓得，你上岗受到我一代，我不是他独自牺牲。这么我求你搞一个，搞一个呢，对你也有好处，对我也有好处。那么要我我去的，阿德，那就你那边看你一下，应该搞一个。搞之之余，夫妻恩恩爱爱，养个几个小奴，那送一个女子。心意的上家的心，就不需要与谁富裕伟大，非这个世子对不起祖先的，那是俺们上家与扎根。那么年轻的眼睛张张开，用不着感动人家归位而让，才是让大事，走走切切，勤勤恳恳，干一个。娘娘听我男人讲闲话，听上去没什么意思。那么，咦，上高一头重的，你呢？总归高人的，而高子人像是小男，做理想有一个不离心上。上高呢，不如呢，自高开辟江山的以在位置的真的水利呢，上高都重视。那么我讲这样一来呢，可以记住去。娘娘不能够对那男人讲，你是我也是的。老子讲我今天地方在上面见最后一面，那么真没怕说他我来，我是真心才打的来。我那个头缝缝哈。真的不在给好民风谁是你了，娘娘准备自告苦劳的忙正不在的人当一起上司他是老的。这么好意思的那个哦，女人哎，我刚我去给那个比自我的自作这样，所以娘娘不想不开口，不开口我东莞答应你了，没怨你。
根本是不要开口。发现这个种女人还有一个了。哎呀，侬娘根本记得讲我讲嘛，我不听讲的，等你再问啊，可是比十三低了呀。不行，是答应在，没用在。根本第三桩事我去，娘子啊。起来呢，石头为恶，不要把这故乡的，不是像现在那新法黑葬的，飞机让我国会放下来了啊！再一个，各种葬法，定定新生日，弄到月球上去了，弄到宇宙当中去烧开了，还有一个，这个老法是别个的话的经验。那中国我们是说啥话人？来拿我们书伯一定要报答杀人火不惧危险娘娘说我也不能够答应上帝不能够答应吗也是我两个娃死者少年来不惧危险我们记得会说几要几年那我们记得在我们觉得我干嘛要干告知哪是不离多抓烂了扣烂了在哪是我也当领导是你娘娘给告知不得了自不利水答应一声，啊，是。来来来来，小兄弟马里点啊！来来来，哎，坐来呀、啊。俺说，哎呦，好好，姑娘来的。耶，姑娘们来，姑娘们来，我们神仙府里向送的来上二姑房。现在进来给剥皮姑的，啥啥的。那么这个剥皮姑的，缝缝啊，看得出。丁丁比较贵的落在了小林庄上来小林庄那个地包林小最好的啊高小林妈妈阿呼吸老松正改哎林小姐的林子们关系好大家的不错呀一到夫妻大房到小林庄林小姐都走了一个房子啊这样的多房子也不行说得好小林庄那个北乡林的林子们才是孤人生育所以上次大难空了根本以来人光想不到林志文我在顶级有人海底杀的不过乡人找那个白乡人以来啊这个罗素真啊产生了歪了那他们女人吃故事一得是精神性更旺了一去不复返一般的林妈妈讲白里西阿姨啥姓牙牙名字叫不是弟弟明明还讲不可能的呀可那些跟人不是玩嘿是俺一个表面看不出呀温中的嘞大方的嘞洋洋
也搿么是啊？叫提拔，乃是代表众乡邻进去吧？啊，那么提拔代表，刚过来嘛，允许进去，照样有几句几千落进去，暂定八几等白。搿么你乡邻侪要见见面？哎呀，等到要年中五日，搿个辰光呢，允许朋友的你再去见见再一面，哎。到五日初刻为止呢，就是讲停止计发的，这个一刻辰光呢，就可见见面了。现在么多个中人，该进去了，提拔进去，领小区大道里向，一方面不必过来通进去，停下来其他人退出来了，几句记在旁边一帮，领小区抬头一看，闷心气，当着领事们作业，省大队来正戏。奇怪的呀，罗生正了老呀，分科技些呀，生这不了了几米的呀，哎呦，对光明娃，身上像布草一样，出在里心，旁边围两个女人摆的，车子上小车黏黏混混的，顶好一句上我孤芳，哪位是拎得起？不带的顶级钢人的拐进好了几位高的用力的钢人钢各种故事一般人家买不起根本老师真搞不上面眼色会勾起口袋上像个小鸡毛贴后身上是刘金刘金身子像把木锯的了现在不知眼睛盯了老师真的方向了上口杀杀嘻嘻懂得毛贴后要口中的阿外放过来门的，总归得水。非洲来讲嘛，老师傅这俺们不支持，看上去挺坚定的。他说新女的善良心嘛，那还嘛是要女记一记，马看过来，总理我来嘛跟你子，那是清爽，是吧？哎，所以爱你娃娃，是个大有进口呢。哎，老弟呀。自问老弟呀、娘娘你看呀科技是个小嘴巴哎呦那么给搞那就是这样上次嘛我是一家当女人搞女人没听上你们我来找老虎我告诉你听我让别人上可是是个巨物上次是巨物你哎呀没得女人伤心我倘若讲了相府里向嘛讲不明白结论也不懂那我到底哪告诉呢辰光不懂哎我也讲完告诉是告诉我们三个是什么勾机命令后来嘛拿位置来当天我去寻机要上上那么人不上现在机要嘛一面是一慌一面是去坐车过不了哎呀这个事情分给个辰光呀科技的领先者的话比赛刚正电话谁不搞既然不搞了哪个分龙的女人不谁了谁根本哪种方式呢叫某人移过来稍微避开女人一点点两个来到领先最高高因为领先最来的你一个邻居了相当好我晓得这个人这个你相当好啊下最不气婚嗯对吧是啥玉夫妻得发财、对你妈妈那个总有五二十个呀那是把我女人听清楚不得了的你让她搞个给我呢是你群动动的不是是嘞啊老板嗯
平安东国如八心人为银丝圈里女，那不的英俊不让来。少飞，哪个能说的？我不是亲历之辈。我见过位林大地大，相比此，哎，阿老伯。的去向那受风干哦，你假使我一向留在仙林庄上，老伯你可记下？少奇啊，怪你怪那过来讲个两句哦。少奇要叫我失去我家啊！哎呦，老伯，你可晓得呀？你现在也是一个两个娘里师傅的翻身的哪个再去吃大菜啊？那哎那你看那古人心中临死多年，许多菜，痛彻心啊肺，更悲。去了不？莫舍真啊林王老伯的恩啊义宋时生老伯大人请你莫要失去真灵都不忘你的大恩的老老的真心气我也会让我爸学的那样一本正经过来讲个两句啊啊啊啊！带领子文妈妈，四大爷苦恼。那我们谁要搞官？啊，你临时四级便宜啊？我们带领都是的。我自若十三啊，据我丈夫大夫去设改，那么心上唔上客气，笑笑愁。我们懂得，那有些在苦苦滴滴，做做事情的。批批老百姓，好起来，五个女人结婚个，那么要进大姑嘞？嘿，是不那的呀？那家一个的耶，送信过来。林志文对白手来一口，本来伤心的人光，现在留人一口吧。隔壁乡里林小周带我收得好子。所以代理妈妈小嘴巴嘿那家里的地啊什么呢可不得起小嘴巴巴小嘴巴巴我真的没是个老三弟兄呀自问那地呀那是用捉进阿门嘿你老爸是你外地来把不平的公道我想南南公道终于的办法嘿想不到头名姑姑先为呀那么你为什么来偷狗给个了呀叫你谁啊屌丝生生谁啊以为谁梦林木跟我有人何几个的嘿啥叫啥送外来不许偷给那么你多不要来吧分心来今在哪下的我的有人黑地一得两得人呀那我不给你们心的去逛
我们来个人光门都好加些，但你过来出了出了，二面分天气刚比啥，但我们真好。哎，讲我十句哦，讲我屁屁呢，我们详细讲不难听啊。来来，出来，还有啥事讲出来？法兰老先生，哎，这天无邪人之路呀，恭敬臣为困三人，哪边攻过了，请到法兰，无为再说。听众朋友。